你猜它会把更多的冷给电池，还是给你？电池的冷却形式是直冷式的电池，因为我们在最左侧这块呢看到的是空调的高低压管，因为这个电池呢用的是福迪的磷酸铁锂电池，也是刀片电池，相对而言它的制作成本是比较低的，它不需要用水冷的方式进行散热，通过空调压缩机的方式就可以让它去制冷了。但是呢，缺点呢也会有一些，电池要想散热就必须要启动压缩机，那启动压缩机它的功率是要大的，并且呢这种散热呢会夺取一些车内的一个散热，因为它是一套系统。如果说这个时候电池也需要散热，我人也很热，你猜它会把更多的冷给电池，还是给你？这就是工程师的一个策略问题了。但是呢，相比而言呢，水冷电池效果呢更均衡一些。还有一点就是冷媒这个东西，它的比热容是比较低的，水的比热容是比较高的。水冷散热它的整体散热相对而言会更平均一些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直冷式的散热，如果冷媒泄漏的话呢，很快就会泄漏干净，而水冷的话呢，还是能够坚持一段时间的。而且还有一个比较麻烦的事情，就是这种电池直冷板呢是在电池上一侧，并且是通过胶的形式跟电池粘在一起的，维修的可能性几乎为零。因为我们拆过这种电池，电池的后两侧和前两侧呢都是看到有防爆阀了，当然它的防爆阀呢的确会比较小一些。我们在其他车厂看到防爆阀大概是这么大，可能他们会认为磷酸铁锂电池的稳定性会更高一些，所以说不需要那么大的防爆阀。其实防爆阀呢就有点像高压锅那一个安全阀，达到了一定的阈值之后，它的安全阀呢就会弹开，然后把里面高压蒸汽呢给排出。其实电池呢也是这样的，无论是磷酸铁锂电池还是三元锂电池都有可能热失控的。那热失控之后呢，产生了高温高压的气体，要尽快的把这些空气呢给排到车外，然后让人呢有更多的时间去逃生，所以说才会有防爆阀这样东西。防爆阀小，它排出气体单位时间肯定会比较有限的，所以说它用了一个更多的防爆阀。但是我们的确也会看到有些车型，就我说那个比较大的防爆阀，依然还是会用4个